新约约翰17章，约翰福音17章，咱要看11节到26节。阮伫123面，就话你伫124面。约翰福音17章11节。打了后，我问世间，因伫世间，我归伫你，神的爸啊，愿你伫你的名，就是你所予我的来保守因，互因做一个，亲像咱一样。我甲因伫地时，捌伫你的名，就是你所予我的来保守因。我也有照顾因，其中无一个评论，只有迄个评论的人若惊。圣经得到应验，那我就有你，我踮伫世间讲这的话，要互因有我的欢喜满满伫因的心内。我已经将你的道理互因，世间我互因，因为因无属世间，亲像我无属世间。我毋是求你互因出世间，就是保守因脱离歹的。因无属世间，亲像我无属世间。17节，愿你用真理，互因成圣。你的道理就是真理，亲像你找我入世间，我也有找因入世间。我为着因来做圣，互因也对真理来成圣。20节，我毋若为着这个人求，也为着对因的话来信我的人求，互因拢做一个，亲像地，你踮伫我，我踮伫你。互因也安尼踮伫咱，就互世间信你找我。你所予我的灵光，我已经互因做一个，亲像咱的做一个。我踮伫因，你踮伫我，互因袂完全来做一个。互世间知你找我，也知你疼因，亲像疼我一样。爸啊，你所予我的，我爱因伫我所伫地的所在。也到我三角伫遐，互因看见你所赏赐我的灵光，因为创造世间以前，你已经疼我。伊的爸啊，世间袂捌你，独到我有捌你，这个人也捌你所你有找我。我捌用你的名指示因，搁要指示因，互你疼我的疼痛踮伫因，我也踮伫因。以上，参无书正道。入世无属世。了解大家平安。顶几礼拜台湾的社会发生互咱到这个时阵，心内有烦痛惊的代志。真几个学生拢是青年人，一般性乐园迄个所在的欢喜，总是做人感恩，粉尘爆炸。这一人平安的来希望，到明仔日一定有9个人一定有这个世界。这个所在原本是欢喜的所在，原本是青年人认通会去家己快乐的所在，总是一样的爆炸。有一个人丧失生命，有一个人甚至一世人，伊就爱接受这款问题。就咱想去到咱了最安全的所在，有时阵有拄到安全。即使若你徛去的所在发生火烧，你安全。我相信咱的第一个念头就是紧紧离开这个现场。咱袂阁留伫这个现场，迄个所在，咱后火来烧起来。可是如果咱想，咱所徛去这个世间，若是亲像一间在火烧的厝，那呢，咱是不是也要紧紧来离开？我搞一句话安尼讲：三界如火灾。讲这个三界，这个欲界欲望的世界，色界不净的世界，加着无色界，就是无形灵的世界，拢亲像火烧的世界一样。讲三界无平安。亲像火咧烧的厝，内面有一个痛苦，内面真侪恐怖，有生老病死，侪侪的烦恼，侪侪的忧愁。
才会敢若亲像火伫个所在咧烧，永远烧不煞。那呢，如果咱所徛起，咱所为即个世间是即款的世间，咱是毋是要爱想办法会通脱离即种的世界？化成咱咧想讲，敢有影？咱所徛起即个世界，敢是真水的世界吗？敢是一个介适合人徛起的所在吗？搁啊到现做时，也搁袂当找到一个亲像地球共款，会当互人徛起的所在。我是咱毋通袂记住，气象学家甲咱讲，今年到明年是咱136年来介热的一天，特别是咱是136天来介热的一个月。这个地球敢若不断伫这个所在咧增加伊的温度，每增加0.1度，就济济的灾害，无论是地震，无论是海啸，也是天灾种种的变化。只是所有科学家所要面对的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地球愈来愈热，这个地球愈来越烧。这个地球是毋是人类永远通徛起的所在？有一寡科学家疑是怀疑。拍算伫咱有限的生命中间，咱会讲啊，这抑搁面对到一代，总是就咱个人的生命，咱个人的生命有这个物质的世界，就是咱的身体。咱这个身体敢会通永远伫？咱这个身体敢会通永远平安？咱这个身体敢会通永远存在？如果咱敢若属于这个世间，让咱的身体死去的时阵，土归土，人爱归人爱时阵，那安尼，咱的精神、咱的灵魂到底有伫倒？那无超过伫这个世界之上的另外一个世界？那呢，到底当咱面对死亡时阵，咱是有伫倒？今日咱所读约翰福音书第17章，这一个经文拢讲到这个世间，也是这个世界。实际上，约翰福音书这本册拢总有59解，讲到这个世间，也是讲这个世界。伊解无啥意思。伊希腊文叫做 cosmos。英文来翻做 world， 咱台文也是咱汉文，有时阵翻做世间，有时阵翻做世界，有时阵翻做世界。而且有3层的意思，连这3层意思会通结合做伙。第一，因为我们虽然您所讲的这个世界，第一是指这个物质上的这个世界，咱所徛起、所活的这个地球。就这个世界来讲，伊有好处。约翰福音书第1章第10节讲，伊来到这个世间，这个世界是照着伊所创造。这是基督教信仰第一个重要的一个个别。世界是上帝所创造，咱所相信这位上帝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主。创世记描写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时阵，伊看伊所创造的是好，所以咱无另外一个理由讲这个世界是不好，咱无另外一个理由讲这个世界是歹是邪恶。咱的圣诗第67首，这首诗歌是我真爱听的一首诗歌。这首诗歌讲：天地万物三甲应声和乐以大尊，树木田园水泉，江上大海关山，显明以大观音眼光，人爱公义交杂。溪水草木青翠，红花果子水，日光照人，凉风吹人，空气宜大。这首诗的作者，伫这个所在看到这个世间，无论是星辰，无论日月，无论是风，无论是水，伊拢看做是好，因为相信一项，这是上帝所创造。不过上帝是对虚空内面来创造的，所以这万物有一个本质，就是伊是虚空。这万物因为本质是虚空，所以会变。伊到伫有，会变伫到伫无，甚至有时阵会变老，会变歹，会消失。所以这个世界虽讲是水，总是毋是永远。这是第一点。约翰福音书讲到这个世间的时阵，讲到这个世界的时阵，又指着上帝所创造这个世界，所以讲伊来到家己所创造的世界，总是世界无平安。第
第二，这个世界用着这句话的时阵，有时阵是指住伫这个世间上的人，啥是指世间人？因为人是伫万物中间极其尊贵。上帝创造万物用伊的话，这是当上帝创造人的时阵，毋也是用伊的话，伊的话去讲，咱就照咱的形象来创造。这是人伫万物中间特别的所在，人照着上帝的形象来所创造，所以伊会通思想，所以伊会通有尊贵，所以伊会通想象，所以伊会通亲像上帝共款创造万物，上是伊受交托来管理万物。人若无上帝的知识，人若无上帝的形象，人若无上帝所予伊即款的观念，人就袂通管理万物。总是人嘛是因为上好，人因为上好，人为上智慧，智慧反比智慧恶。人上过头，反倒等人会上空上忙，一切所在来反对上。所以圣经甲咱讲，一方面人是上帝的形象，总是人会犯罪。人会犯罪，这是一个事实，唔免别人甲咱讲，唔免见证别人是毋是犯罪，只要讲咱家己本身，咱就知每一个人拢有可能犯罪。因为即款的缘故，圣经内面讲到这个世界的时阵，有时阵用这个代表这个世界，迄个介尊贵、介荣耀的创造物，就是人来代表这个世界。约翰福音书第3章第16节讲，上帝疼世间。就是疼世间的人，甚至将伊独生子小赐予因，互因会通得到永远的生命。世间虽讲有犯罪违背上帝，总是上帝悠远疼惜这个世界。耶稣来到这个世间，传道理、传上帝国的信息，侪人世间人侪人分对伊，但是毋是所有人拢分对。就是到伫今仔日，全世界60几亿个人口中间，分对耶稣的也只有10个。毋也是安尼，应该是这人无相信耶稣，上时应该是无接受，也用万分的态度来得到上帝，来得到耶稣。这是第二项，讲到世间的时阵，所指的是世间遮第三，这个世界就是指这个世界中间遮的万物，总是离开上帝远的物。这个世界的物质，这个世界的利益，这个世界的财物。这个世界的亮度，伊本质是耳空，总是会互人有欲望，产生肉体的欲望，产生眼目的欲望，产生心内中的这个虚荣的欲望，才会圣经内面讲伊是世界。换句话讲，是因为人贪恋上帝所创造遮的物，好的物，总是将遮的物看伊赢过上帝。当遮的物你看伊赢过上帝的时阵，这个是上帝世界，这个物件会阻挡你对上帝的听，这个物件会阻挡你伫这个所在甲上帝的相相分。圣经用这话来形容这种的世界。哥林多前书第2章16节讲，这是世界的事；哥林多前书第3章第16节讲，这是世界的智慧；哥林多前书第7章第30节讲，这是世间的款式。然后讲这是世间的情欲，最后讲这是世间的败坏。这款的世界无入捌上帝，上是敌对上帝，袂通接受是对上帝来实行。约翰福音书内面大部分讲到这个世间的时阵，世界时阵所指的是这个第3层这个意思的世界，总是这3意思牵连做伙。这3意思牵连做伙时，变做一个有特殊的组织，一个特别的安排。在这个组织甲这个安排中间背后有一个推动者，这个推动者耶稣家称作是世界的王。这个世界的王用各种的方式，用各种的观念，用各种受造的物来吸引人，来引诱人，甚至欺骗人，来逼使人、威胁人，互人放纵家己的事业。追求家己的利益，远离上帝，最后甚至得罪上帝。所以耶稣称这个世界王讲，迄个歹，迄个邪恶。咱伫主导论中间，耶稣讲你基督的时阵就讲，无得怎样入彼市，是安怎入彼市？是咱的心有时阵欢喜受试探，上是有试探咱的物件，迄个好的物件、水的物件，
迄个金钱、迄个黄金、迄个财富、迄个名声、迄个地位，这时阵是真做试探咱的。无有一个人无拄着试探，不过你通赢过试探。这个试探的物件是对这个世间的王，这个所在好。咱若无赢过这个试探，咱受这个试探较赢时阵，咱就真做属世间。也说讲，无得错，阮就伫试，就叫阮脱离迄个歹。迄个歹呢，有一个重要的工作，就是咧试探。但姊妹，咱敢袂去记，活伫这个世间，这时阵是爱面对试探。咱活伫是无试探世界，咱活伫这个世界是这试探世界，是政治上有权力的试探，伫知识上有这个地位的试探。伫这社会上有金钱的试探，伫这一般的生活中间，各种欲望的试探，伊个歹会通过这试探来控制咱的生命，来束缚咱的生命。这是咱读约翰福音书，这时阵出现这个世间也是世界时阵，伊所要甲咱讲的，爱提醒咱的一件事。上帝所创造的世界是好。总是这个世界有可能背后成做一个歹的运用伊伫这个所在来试探咱，尝试引诱咱。咱今仔所讲第17章的第5节，耶稣讲：我无属这个世界，因也无属这个世界。耶稣明明讲：我本身无属这个世界，尝试迄个信我的，因也无属这个世界。很清楚。如果你是一个基督徒，如果你是接受耶稣成做你的主，那你爱面对一个选择：你属这个世界，也是你无属这个世界。什么叫做属这个世界？一个属世界的人，就是将这个世间的万物看作是唯一这个物件，迄个看袂到的，迄个上帝，这是无存在。一个属世界的人是将这个世间的价值称做唯一的价值，无属这世间的物件是无价值的。一个属世间的人，伊是追求伊伫这个世间的成就，钱愈多愈好，地位愈悬愈好，欲望愈会通满足愈好。一个属世间的人，检查伊嘛有相信上帝，检查伊嘛有信念，检查伊嘛有信仰。总是对上帝的信仰，只不过是伊的工具中间的一项。伊是咧利用上帝，伊是咧利用上帝这款的信仰，互伊拄着需要的时阵，伊会通来利用就是。伊敢若亲像上帝，敢若亲像是伊工具箱中间的一项工具尔。当伊需要的时阵，伊摕出来用；当伊无需要的时阵，伊就来放伫这个工具箱内底。这是属世界，这是属上帝的人。属上帝的人，伊知我无搁再属这个世界。我虽然活伫这个世间内面，总是我是属于上帝。伊知伊生命每一分每一秒袂通离开上帝。伊的喘气，伊的活，是因为有上帝。若无上帝，伊袂通活。比如前书第2章，这个所在特别描写，这个属于上帝的人有啥款的成分？这段经文第2章第9节咧讲。讲伊是受拣选的绝对，受尊贵的祭司，是圣洁的国民，是上帝上的百姓。或者话讲，伊足清楚这项事，伊虽然活伫这个世间，总是伊的生命无属这个世界。伊虽然活伫这个世间，总是伊是上帝上。伊无掠世间，成做伊生命的源头；伊嘛无掠这个世间，成做伊生命的落尾。伊嘛无将这个世间这个价值称做伊劳力的目标，伊嘛无将这个世间的价值称做伊唯一的价值。减伫世间总是无像世间，这是一个基督徒，特别是约翰福音书内面所要描写一个基督徒伊生命的状况。约翰卫斯理就是创造这个这个卫理教会的这个创造者，约翰卫斯理。伊是这个英国出名大学，伊才好读册，伊才爱音乐，伊嘛要建筑，总是当伊做一个基督徒的时阵，伊爱读册，知识非常的好。总是如果知识
那因带我离开上帝，这个知识对我来讲是有在的。你讲我食音乐，总是如果这个音乐我爱伊的水，总是如果这个音乐我离开上帝，这个音乐对我来讲就是歹。我食爱建筑，总是如果这个建筑啊因带我离开上帝，那这个建筑对我来讲就是有在。有一摆经过一个英国好野人足水的一个花园。伫即个花园看遮个花草，看遮内面所有遮个建筑，佮听着遮音乐，心内非常的感动。总是讲一句话，我嘛爱遮个，总是我较爱上。我爱这个世间，总是我知，伫这个世间之上有一个超越的世界，上帝的世界。安尼真诶，圣经毋是甲咱讲，这个世间是无好无事。是甲咱讲，如果这个世间伫这个小者的运用中间，互咱离开上帝的时阵，这个世间有变做对咱来讲灾的命运。宋尚节，互人称作是中国历史中间介伟大一个报学家。伊搁伫美国读博士，伊摕到化学博士，上时因为伊的成就非常的好。当初时毕业的时阵，学校颁一个荣誉状互伊，佮一支金的锁匙互伊，用你摕到一支知识的锁匙。当伊坐船要倒去中国的时阵，伊伫船顶，伊所在咧想，我认真读册，总算遮个成就。就是我做一个基督徒，遮个成就对我来讲意义是啥物？我要靠这来夸口吗？我要靠这来生活吗？我靠这个伫所在伫上帝面前来夸口嘛，又感受到上帝呼召伊，毋是做一个化学家，上帝呼召伊，上帝伊的国度，所以伫船顶将伊所得的这个荣誉状，将伊所得这个金锁匙来带回海。这个对我来讲，若比起上帝，这个一点仔价值。保罗先生敢是安尼讲，我以前掠做对我有利益的，总是当我得到基督的时阵，这个对我来讲已经无算啥大价值。这是上帝世间甲上帝无共款的所在。上帝世间的是将这个世间这个价值、这个物件当作介要紧，总是属于上帝啦。知影这个世间虽然有好的物件，有可爱的物件，有值得咱追求的物件。总是，如果这个物件成做一个阻挡咱对上帝的行，阻挡咱对上帝的奉献，阻挡咱对上帝的亲近，安尼这个物件对咱来讲变做不在。耶稣也是为着这学生伊在讲，因无属于这个世间，亲像我无属于世间，就是耶稣替这学生伊在讲，爸啊，我求你，毋是要互因离开这个世界。我无求恁对这个世间将因带走，我求的就是互因会通脱离迄个恶、迄个歹。然后所以意思是讲，真清楚，我毋是为着因真做基督徒了，所马上离开这个世间，马上脱离这个世界，毋是。然后所无祈求伊学生离开这个世界，然后所无伊学生逃避现实、逃避苦难，然后所伫因的祈求中间是爱伊学生。会通过一个德性的生活，伫这世间中间过一个圣洁、相信德性的生活。基督徒无属于世间，是因为伊无属于这个世间的耶稣，伊属于上帝，所以无属于世间。总是伊学习讲述，伊学习耶稣道成肉身来到这世间过生。所以耶稣讲。亲像你找见我，我也找见因进入这个世界。安尼是，咱无属于世间，但是咱是爱进入这个世界。咱若无进入这个世间，咱就无可能亲像马太福音第5章第7节所讲的，恁是世间的光，恁是地上的。要做光做盐，就爱进入到这个世间，才会通做光做盐。做基督徒，毋是要做一个修道院内面才会修事，甲这个世间事拢无相差，无参。毋是，做一个基督徒是爱进入这个世间，
伊无属于世间，总是伫进入到这个世界。有人进入政治内面追求公义、关心弱势；有人进入教育内面，伫这个所在教育后一代；有人进入企业内面，帮咱会通建立好的一个公平、好的一个经济的这个制度。进入世间，这个世间内面来做工做福，伫个所在荣耀上帝相时伫个世间内。这是基督徒伫这个世间的使命，伊无属伫这个世间，总是伫这个世间内面有伊的使命。咱今仔所在经文中间17节安尼讲：求你借着真理福音，将家己来奉献予你，你的话就是真理。为着你的缘故，我将家己奉献予你，福音也通真实来奉献予你。进入世间，就是伫这个世间中间。过一个奉献的生活，亲像耶稣将伊家本身奉献了上帝，基督徒嘛爱学习这样事，将伊的生命奉献上帝。奉献了上帝是一种的归属，奉献了上帝是一种生命的宣告，宣告这样事：我无搁再属于这个世界，我无搁再单单属于我。我嘛无搁再属于这个世间迄个社会，我是属于基督，我是属于上帝。咱的归属真清楚，我无属于这个世间，无属于迄个社会者，甚至我无属于我，我是属于基督，我是属于上帝。咱奉献了上帝，接受上帝的差遣，进入到这个世间，互这个世间会通成做荣光上帝的所在。咱是将上帝当作咱的工具，咱是欢喜成做上帝的工具，咱成做上帝荣耀上帝最光最亮的一个工具。因为耶稣讲过，咱的生命已经甲上帝通合做，就是当咱真实的奉献咱家本身落上帝的时阵，咱的生命就甲上帝的生命愈来愈合一，成做一体。就是咱今仔所读的经文中间第21节，咱来去看文中间咧写讲，爸啊，愿咱伫因的生命，愿因伫咱的生命中间，亲像你伫我的生命内面，我伫你的生命内面一样。佮讲，你互我荣耀，我也要经互因，要互因会通成做一体，亲像咱成做一体一样。23节佮讲，我伫因的生命中间，你伫我的生命中间，为着互因会通完全合做一体。通互世间人知你找我，也知你听因，亲像你听我一样。26节佮讲，我已经将你显明因中间，我要继续安尼做，是要互因知你的听，会通伫因的生命中间，我也伫因的生命中间。但是，咱若要甲上帝的生命愈来愈合做一个，就通过一个奉献你的生命的上帝。咱袂通讲，我无要奉献我的生命伫上帝面前，然后咱甲上帝的生命结连做伙。一个无属于这个世间，上时属于上帝的人，就是伊的生命中间有一个超越的向度，超越的向度。伊知影这个世间，我毋是干住伫这个世间，我毋是干活这个世间，伫这个世间之上，还有一个上帝。咱若无有即位超越的上帝，伫咱的意识中间，伫咱的信仰中间的时阵，咱就成做一个简单属于世间的人。咱所追求的是这世间的价值，咱所拍拼的是这世间袂通永远存在的，总是一个会通追求属于上帝的人，奉献伊的生命伫上帝的人，安尼伊的生命中间有一个超越的向度，宗教真最重要。就是因人要超越、超越的。当然之外，如果咱安尼看，咱基督徒甲这个世间的关系应该是啥物？我用一句话来说明伊，就是咱进入这个世间，总是咱无属于这个世界。咱来通用一个比喻来描写，这种进入世间总是无属于世间，亲像啥物？一个比喻叫做3颗豌豆，一个豌豆啊。讲有一个豆荚，内面有3粒豌豆，这个豆荚开的时阵，这3粒豌豆会落去这个涂骹，这个涂骹是红色的，豌豆是青色的。
即第一个原岛就讲，哦，这个土足垃圾，这个黄，这个垃圾，我无爱通食，所以我讲要倒去到伫我原本即个豆眼内，所以走倒去原本的豆眼内，我爱有这黄色的土、垃圾的土，互伊即个水的即个绿色，即个所在拍垃圾。即个第二个原岛就讲，哦，这足黄的，我穿的这件衫绿色，无啥拉掉。 所以就伫即个土内面滚啊滚，滚啊滚。为原本外面是绿色的，总是即马变做黄色的同款。这是第二个原岛，伊所做选。第三个原岛讲，喂，这个土真垃圾真黄，我是青的。但你我看，这个所在需要的是较侪青色的物件，所以就落伫土林内面，伫即个所在。 杂根伫即个所在布面，伫即个所在生长，落尾伊成做一丛原岛树。我即个原本是即个黄色的地面，黄土的地面，伫个所在看起日色的黄嘛。咱的主办安尼讲，一粒梨啊，若无伫土里死，伊就是有原之啊。总是若你落伫土里死，伊就会通结实济济。咱姊妹，伊是第一粒原岛。 我有这个信仰，所以我上这个世间，所以我爱甲这个世间更高强。也是你亲像第二个原岛同款，你伫这世间，所以你经纶伫这个世间内底，甲这个世间同款。也是你是亲像第三个这个原岛，你落伫土里，总是你生出一丛树，有这个原本无五芒的所在，成做五芒的所在。 最近网络顶悬有公布一件事，就是咱即马真侪青年人拢用即个电脑 APP， 即个 APP 内面有读圣经，所以有做一个调查，到底伫即个圣经中间，现主时的人爱读的一部圣经是倒一则圣经？你若圣经，你若电脑，即个时阵你大概摕出来。罗马人书第12章第2节。 罗马人书第12章第2节，这是以根据这个电脑公司因所做的统计，介侪人运用，介侪人这个所在爱读，详细对即句经文，得到侪侪帮助的一句话。那这段经文安尼讲，无对甲世界同款，恁着爱心意换心变化。 互恁通知，啥物是上帝良善宣传通欢喜的旨意，无得甲即个世界共。做一个基督徒，咱还有甲即个世界无共款的所在。即个无共款的所在，就是咱上帝。咱学习耶稣基督款式，毋是要学习即个世界的款式。咱着爱心意常常变换心。 咱常常追求上帝善良、宣传他欢喜的旨意，入世无俗世，这是咱主导文中间，甲是咱基督徒人生的态度。咱伫主导文中间，咱所读到的是安尼讲：，阮伫天内的原理的认识，原理的旨意一进伫地里亲像天。我的老母伫病床的时阵，常常爱祈祷的。 就是即个主的祈祷，常常我陪伊来读即个祈祷。但每一摆伊读即个祈祷文的时阵，有真大平安伫伊的心。我伫天内的原理的认识，咱基督徒，我爱真做就敢若是世俗的，咱有追求成圣、圣明一步。原理的国并唔够，咱所追求的是这世间的国。 咱所追求的是上帝的国，原理的旨意一正，伫地里亲像天。咱要宣传上帝的旨意，毋是靠伫天顶咧宣传上帝的旨意，是伫这地面上咧宣传上帝的旨意。你伫你的公司内面，你伫你的企业内面，你伫你的工作内面，你做一个老师，是伫你做一个老师中间宣传上帝的旨意。你做一个家庭主妇，是伫你的家庭中间宣传上帝的旨意。 你咧趁钱，你咧经营事业，是伫你的事业中间宣传上帝的旨意。你真做一个政治人物，你是伫你的政治的权利中间宣传上帝的旨意。安尼，咱就是入伫即个世界，总是咱无上即个世界。
这是基督徒生命的一个情调，这是基督徒一个生命的一个选择。兄姊妹，你属于这个世间的人，还是你是上帝神？流进这个世间来成全上帝的旨意，也是你有这个世间，互你定论。咱通过今仔日，咱的主对咱所讲的话，咱会通好好来三思。主甲咱讲，恁无上这个世间，亲像我无上世间情。亲像你找见我进入这个世间，我也要找见你进入这个世间。咱这个路一世总是咱无上世，当心来面对。主，阮面忏悔，一个时阵，阮疼惜这个世间的物件，较赢疼你。阮的黄金，较赢爱你的话；阮的金钱，较赢爱你的旨意；阮的爱情，较赢对着你的希望；阮的艺术，较赢阮对你的听，你的水甲你的音乐的听。阮活这世间，确实有太侪物件去免阮，直到阮袂记得迄个原本创造因的上帝。一直到阮发现，这物件伊的本质是虚空的时阵，阮的生命嘛已经到虚空的时。记得阮的上帝，你帮助阮通过耶稣基督所讲的话，通得到智慧。阮知，阮虽往活伫这世间。总是阮真实的生命无属于这个世界。阮虽讲无属于这个世界，总是你找见阮一个使命，就是进入这个世界，成做你荣耀的见证。互你帮助阮有一种的智慧，会通知阮无属于这个世界，因为阮属于你。阮知阮的使命，就是阮毋是脱离这个世界，阮是进入到这个世界来行你的旨意。帮助阮用你的话扶持阮，让阮祈祷，各耶稣。